好漂亮哦，弟弟，弟弟，宝贝好吃吗？喜欢吃吗？嗨，我是 Debbie， 我今天要找我的大嫂雅薇来教我做蛋黄酥，我最喜欢吃的蛋黄酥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蛋黄酥要怎么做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雅薇。因为我们比较懒惰，我们没有去买红土的蛋黄，我们是直接去买现成的蛋黄来做。那我们把蛋黄先一粒一粒的取出，这一包里面有20颗，20颗，所以我们今天大概要做40颗，吃好吃满来。好，我们现在要把米酒加进去，然后盖过蛋黄，这是主要作用是要去腥味。这样之后，这米酒泡完，蛋黄可以留着喝吗？不行，要倒掉。这样可以吗？会不会太多？然后我们要静置2分钟，现在开始计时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，2分钟到了，那我现在要把蛋黄送进烤箱180度烤10分钟，稍微要摆的有一点点距离。烤箱不需要预热，直接放进去就可以了。蛋黄已经放好啦，那我现在要放进烤箱里面。好，我们今天准备蛋黄酥的食材有高筋面粉、低筋面粉，然后这个是糖粉、无盐奶油、盐巴，还有这个是乌豆沙馅一包。好，那我们开始做啦。先准备食材，那高筋面粉我们要125克，然后再弄低筋面粉。这是什么？糖粉，这个是糖粉，我们需要糖粉20克，做起来不会太甜，还蛮好吃的，就甜度刚好。是不是跟舅妈一样的刀子？是吗？你也想切是不是？看一样的刀子，一样的，一样的刀子吗？无盐奶油要60克，一样的。对，你不要切那个，不能切的。冰水85公克，对，我们现在要准备油酥。油酥要低筋，一样用低筋面粉250克，无盐奶油，我们直接，因为我们想说这样可以节省锅子，就是不用那么多小碗装材料，我们就直接把这个油酥的部分，我们就直接全部都和进去就好了。好，你这样会开锅。我现在要来做油酥的部分，然后先来把它揉在一起。因为刚刚戴着手套实在是太难用了，我就去把手洗了干净，直接用手来捏，不太舒服。还是我来揉，我把最后整体给你。好啊好啊，这能不沾手就不要沾手，我实在沾了，这一沾了就不得了了。有些人也用保鲜膜上面，之前应该是这样，是要。那时候都是那个宅配。哎，你在听他们讲，我忘记了，我问他们什么时候买。OK， 我们把低筋面粉跟高筋面粉全部都倒下去。这个是油皮的部分，对，然后糖粉，水，冰水，一定要冰水哦。我们冰水上才能结块呀。油酥都要一起静置1小时。然后我们用保鲜膜，一定要用保鲜膜把它封起来。这个油皮，这个油酥已经完成，那我们现在要静置1小时，让它松筋。我们现在要来做那个乌豆沙馅，然后我会习惯就是直接把。秤子上面直接放一层保鲜膜，这样就不会有油。先放18克吗？我以为你是说他。对，先放18克，大概抓一下就好。
马上就变宝宝了。圆圆的，圆圆的。替我做饼干。嗯。我转好呀。你是弄长条形。怎么弄长条形？弄给你看，你看这样圆，搓搓搓搓搓。妈妈弄好的，不要动。搓搓搓搓搓搓。哎，拿好了。好，润润，你一起帮忙，我帮你敷面膜好不好？看舅妈手油油的，敷面膜。哇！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不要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想要喝奶奶。蛋黄好像烤好了，蛋黄烤了。嗯，蛋黄烤好了。这味道好香哦，带有米酒的味道。好啦，热气啊！好，我们现在要来包蛋黄进去。哇，这蛋黄看起来好好吃哦！结果小香肠跟我们边玩边吃。小香肠他已经偷吃了乌豆沙馅了，整粒被他吃光光了。对，好，好，来，我们把它压扁。总共几颗？一块40颗。这也不错啊，这样有那个。你要当包吗？这边我们已经把蛋黄包进去里面，总共包了40颗。油酥，油酥一样是称18公克。哦，这样切的多的再拿出来。好了，现在已经称好20颗的重量，一个是酥皮，一个是油皮，油皮油酥啊，一个是油皮，一个是油酥。我们已经把油酥包在油皮里面啦，然后现在要来回擀两次。来回再擀两次，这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搞干哦，难怪外面卖的那么贵。好，会滑哦，应该要用你这种哦。没关系，这个你弄好了。没有没有，那给你，因为你比较顺手，因为你比较好顺手。来回要擀两次，然后把它卷成像这样，看起来很可爱吧？好，我们现在要把那个乌豆沙的馅包到这个饼皮里面。需要再一点，因为我刚开始是这样。刚没有呀。谁刚洒水？这个是我包的。你也会包哦？这个。装装装！对啊，我没有这样想，真的。对啊，好像这样子比较浪费。因为我们平常做都做20颗。哦，对。我真的是你做的，宝贝。他把那装过来，重口啊，我是你的。阿妈，阿妈帮你救，阿妈救一下，救回。阿妈帮你美工一下，装装坏。哇，是瑞瑞做的，是不是？小香肠排蛋黄酥。好，你再弄，你再滚给爸爸看。好。你教爸爸怎么用？是这样子。这样子啊。嗯。还有这样子。还有这样子。哦。然后呢？然后再滚一滚吗？嗯。那这个要放进去吗？可以啊。可以啊。这个太大了，放不下去。真的、哦。是宝宝。它，把它做起来。爷爷，好，配一下老婆。再说一遍，可以。谢谢瑞瑞，这个就是这个。来，宝宝拍你做的。我做的。哦，你自己做的吗？嗯，用这个装给妈妈跟爸爸吃。真的。谢谢
舅妈有吗？可以呀、啊。就可以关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已经把馅包进去，然后接着要来刷蛋黄液。烤箱已经先预热过200度，10分钟。几分钟？35分钟。220度。好，开始。另外一些我要用气炸锅烤，因为雅薇说气炸锅烤出来会比较漂亮。可以。你说。好的，那我们开始喽。弟弟，妈妈在烤蛋黄酥，我们先吃饭饭喽。弟弟，好好好，吃饭饭，妈咪好棒。哇、哦，好香哦！哇，怎么样？好漂亮哦，这蛋黄酥看起来很可口哎。刚刚有成功吗？这样看起来，可是我觉得跟你上一次做很漂亮的比，稍微颜色稍微深一点，可是因为我们烤箱不一样，应该是烤箱不一样的关系。上一次雅薇做的是非常漂亮的。嗯，这是气炸锅烤出来的。弟弟，弟弟，弟弟抠芝麻。好，好。哦，好吃吗？宝贝，好吃吗？喜欢吃吗？嗯。你喜欢？妈妈辛苦的。那你有没有跟舅妈说，舅妈谢谢，辛苦了？嗯，有没有跟舅妈说谢谢？有。有吗？嗯。弟弟可以吗？谢谢你，我爱你，拜拜。弟弟拜拜。弟弟晚安。晚安。